为什么现在海南没有人了？往年的冬季，特别是开着房车、床车自驾旅居，南方过来避寒过冬的北方人，大部分都是往海南三亚跑，往海南的乐东、东方这些地方去避寒过冬。今年的情况距往年大不一样了，绝大部分的北方人都到昆明、到云南的西双版纳和昭通的巧家避寒过冬去了。你现在视频所看到的，这里是广东省湛江雷州市的沈塘镇促景村。这个地方再往下面南边走，也就是到徐闻港了。徐闻港是通往海南的这个一个港口。现在这部分人很多都在这边的这个村子里面驻扎下来了。这是个当地的村子，这里没有什么大型的停车场，也没有房车、床车的露营地，也就是村子里面道路的两边这个人行道上，只要有空地，你就可以停车，就可以在这搭帐篷。这个就是这个村子允许的。现在这种农村啊，不到过年的时候，基本上村子里面都是老年人、小孩，年轻人、青壮年人都在外面打工，村子里面没有什么人，所以村子就把这些地方腾出来，让这些房车、床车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来露营。每天的收费也就是5块钱，如果按一个月收费的话，只交100块钱，提供水和电。所以有这么好的这个条件，谁还劳命伤财的跑到你海南去呢？你海南再说也不欢迎这些房车、床车的，是不是？还驱赶这些人，所以这些人能够在这个条件的村子里面，他就不走了，就在这儿猫冬了。人家当地人欢迎啊，这么多的外地人到这个村子里头来驻车，在这个地方生活，甚至过年，给这个村子都带来了人气，带来了生机，也拉动了当地的经济。并非像有些人说的，这些开房车、床车的都是喜欢白嫖的。实际上，你这个白嫖用这个词，我觉得不是太恰当，因为这么多人每天的吃喝拉撒都是要花费的，没有经费，没有钱，这些人不可能出来嘛？所以说，一个地方的经济还是要靠人气来带动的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儿，朋友再见。